大家好，我们是 Fingers，然后我们通过上期的视频给大家展示了一下我们怎么制作小鸟弓箭和玻璃手的一些工序。这一期我们就要继续把小鸟弓箭跟手完成，然后接下来还会有专门展示成果的一期。相信大家都很期待我们亲切友好的解说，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现在是我在用那个锉子在颜色的表面做一些羽毛纹样的肌理。你的颜色是怎么上去的？是烧上去的还是画上去的？画上去的，其实就是用的亚克力颜料。我觉得效果也很像那种金属烧过以后的那个效果。我跟老师说我要做弓箭的时候，然后他特别可爱，他从那个自己家附近的森林里面直接砍了一棵树给我。砍了一棵树给你？对，砍了一棵就是坏死的树给我。然后我在加工那个树枝的时候，还可以闻到那个树的味道。是什么树？不知道。大自然的气息。我测试一下那个玩具的弓箭的结构跟材料是什么样的。我觉得你做东西就有好多莫名其妙的材料，都不知道你哪里淘来的。漂亮的羽毛啊，贝壳啊。我其实平常还会去就是我们小区后面的森林去捡一些东西回来。对，我有捡到过栗子。我现在就是想用羽毛在小鸟箭上做一些装饰。之后不是你做完以后我们一起去拍片，这个箭居然还真的射得出去哎！在之后我们会以一个非常完整的视频的方式来展现我的小鸟弓箭以及它是怎么飞向天空的。然后接下来我的部分就是我们上一期已经有了一个蜡的手，现在这一期就是要把蜡的手变成一个玻璃的手。主要的过程就是我们要用耐火石膏给它搭一个很厚的壳，然后它就像一个碗一样，我们把它放在窑炉里跟玻璃放在一起，经过整整1星期的烧制以后，玻璃就会变成了手的形状。现在就是我在调耐火石膏，然后我要上3层，保证它的结构足够强壮，在大火里经历7天7夜也不会散架。那个手指上为什么会有一个尖尖的凸起的东西？对，那些是牙签，因为那个液体灌下来，然后手指间那个空气没有地方走，所以我就加了一个牙签，这样它就像一个小的空气的通道一样，然后等玻璃流到我指尖的时候，就可以保证所有的细节都被烧到。是不是在玻璃浇筑的那个瞬间，其实那个牙签的部分会融化掉？那你看现在脱了膜以后，牙签就已经拔掉了，现在就已经只是一个洞而已了。明白了。这是我们用的玻璃料，好像冰块，像小枕头。然后要保证每一颗都洗得特别干净，不然那个杂质会困在玻璃里面就出不来。好清凉。我们这边是比较喜欢用架一个花盆的方式，这样玻璃就可以是一个以液体的形式灌到最底部，然后慢慢的浮上来，这样的话可以排出最多的气泡，就比直接把玻璃小枕头放进那个坑里面要不容易产生气泡。
真的好像小时候那种冰柜哦，上面还要盖棉被的那种。我这里其实有一点搞砸了，我等温度到200摄氏度，就将近室温的时候，我就把门打开了。我想让它降温快一点，结果降温降得太快了，裂了。对，然后就外面这一层玻璃就裂了。本来是可以做一个底座，但是也没有关系，我的手还是保住了。然后就是再开一次盲盒。当时在冲洗这个石膏部分的时候，它还是热的吗？已经冷，如果是热的话，我是不敢把玻璃就这样放到水里去的。也会炸，是不是？也会炸。Got all the fingers， 就可以看到很多细节，其实还是要靠后期的打磨来完善。这齿轮其实我有试过，它视觉上是特别钝的，但是它又能够切割玻璃，真的很神奇。因为切割玻璃不需要多锋利，就只是把它磨掉而已。接下来就会有一个我带着我的玻璃手去大自然游玩的视频，作为一个最终的呈现。那我们这一期就结束了，然后下一次再见到大家的就是我们完整的呈现了。拜拜，拜拜。